谢谢赵培。大陆民众表示呢，中共传播了瘟疫，却把自己打扮成救星，他们反对邪恶，声明退出中共组织。来看这一期的退党精选。陈金元等14人声明，早几年就得知藏字石的奇闻，现在历史走向真是一个天意，中共正在末日狂奔中。近几年我们更看到了中共的原形毕露，中共传播了瘟疫，害死了众多的中国人，还害死了世界上的无辜民众，却把他自己打扮成救星。这个邪恶集团是世界上最大的魔鬼，现在我们认清他了，我们在这里郑重声明，立即退出中共的党团队以及其他的相关联组织，与邪恶划清界限，回归正义，顺乎天意，投入到灭共的洪流中去。广东的郑景泉说，支持自由、法治、真善，反对控制、欺瞒、霸凌，反对邪恶。一个政权不让你接触外面世界，歪曲你看到的事情，不跟你说出真话，不可以反抗，不可以不爱他。世界上其他的都可以舍弃，包括生命、亲情，唯独他最伟大。不受一点质疑和反对，这是用强权、用威胁还有篡改来让你变成傻瓜，让你变成只会爱国爱党、其他独立思想都没有的圈养牲畜。退出中国共产党，永不反悔。